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那个，我这里没有声音呢，好奇怪。我是把那个声音切掉了嘛？等一下，没有问题啊。好吧，好吧，好吧，好吧。如果没有声音的话，就改这个东西来代替好了。嗯，就像这样子，就像这样子，把那个声音给那个关掉就可以了。像这样子的话，应该声音会那个有，好像有点会盖过去的感觉。我听一下我的声音好了，我不确定我的声音是不是有盖掉过。那我自己也要试试看我的声音。有时候有些人会说，你的声音太大了。那个声音会盖过。好了，没关系，那我们还是一样，先来打个修罗，好，简单打个修罗。Everywhere。That is key。我蛮喜欢这首歌的，真的。嗯，换牌是吧？换这三张。You are sexy boys。嗯，好好，调声音，结果连那个自己的，连自己的牌都差一点忘了丢出去了。That is key。Die is key, die is key 啦，还 die is key， 神经病。这个不能吃，然后这个留一下看看，也许会有一点帮助。哎呦，闪亮亮一张，很好。栗子可不可以栗子？这当然可以栗子啊，反正都一样嘛，你胡哪一个都一样。而且这个确定是有台的，所以我就胡看看。啦啦啦啦啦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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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我们等一下就是那个哦。等一下要那个，要田里工作，我是不是卡住了？很奇怪，我这个有时候这画面还真的会卡。You are super city boy。
很奇怪啊。本来是说我这也没有声音啊，我声音有关掉吗？很奇怪耶。那别人会那个吗？别人会没有声音吗？我看一下好了。对，别人有声音，我这个就没有声音，好奇怪。然后我好像是卡住的样子。哎，我自摸嘛，对不对？还好。然后他蛮怪。然后我是五台8000点的满贯，因为有一张闪亮亮，然后我把另外一张闪亮亮给丢掉了。戴伊斯 key， 原来他是戏剧系新教授啊！广告时间，所以你看，不花钱买那个停止广告的结果。就是要你一直看广告。我是绝对不会再叫这一家的外送了，我一定要讲真的。为什么我不喜欢这一家的外送呢？理由很简单，因为他们把脚踏车的外送给取消掉了。我只能脚踏车外送啊，要不然的话，现在是 Uber 还可以脚踏车外送啊。但 SK 想拍哦。跳过，哎，我可以，这是比较多啦，好，没关系，不管了，就这样子吧。我是比较少叫外送，我趁这个时候要跟大家讲一下，我为什么比较少叫外送呢？因为的话，外送你还要那个手续费什么的，钱呢？外送员抽，然后外送平台抽，那个店家其实赚的没有说很多，所以的话，很多店家就是希望说，可以自己去买就自己去买，然后不要用那种外送平台的那个方法去叫餐。好，我自摸了，好，这样子可以的。That is game。声音好像有点大，我把声音稍微调小一点。好，这样子应该是差不多了。那我不喜欢叫外送，还有一些理由，就是说有一些那个外送员的素质可能会比较差一点。我不是一竿子打翻一船人，说每一个外送员素质都很差哦。我承认是有很好的外送员。那种素质很好的，可是差的也是会有，所以的话，我希望就是说那个外送员的素质呢，可以稍微的，就是能改善就改善。我知道那个 Foodpanda 他也是跟 Uber 一样用那种良民证，那问题是说你拿不出良民证，过不了那就算了，你就算是拿出良民证，
你能保证你的素质很好吗？人心嘛，人心不是一张良民证就可以完完全全的可以解释清楚。所以呢，我还是自己去会比较好。像是说我去买水饺啊，买便当，买牛肉面啊，哦，很多观众都知道我喜欢吃牛肉面啊。那我都是怎样子？我都是自己去买比较多。Hi Hi Hi Good Morning Mickey Way Welcome Welcome Sorry I just speak in Chinese language only All right 好，那我还是继续，就是说牛肉面还真的是蛮好吃的啊，我不要再讲牛肉面的话题，要不然我每一次讲都是牛肉面。好，这个是打麻将的游戏，我还是一定要讲，这是打麻将的游戏哦。我们那边的外送员，我可以跟大家讲的是，我们那边外送员的素质是真的很好。所以我还是觉得，至少我不会碰到那种比较不讲理的那种外送员。哎呦，混一色6000点的满贯还不错、哦。这个没有那个吧？这个没有把北的宝牌吧？这四的麻将、哪来的三的麻将把北宝牌呢？Okay, so congratulations to Mickey Way for winning the reward yesterday. I'm just going to say that I'm going to say that.因为你还可以再装一次，再登进去一次，那没什么、你那个呢？你就算是那个 app 没有了，账号还在的话，你再装一次，你又可以生龙活虎一次。That is gay.好，三桶不能吃，但是可以碰。所以如果你丢个五锁八锁，我是绝对不吃的。这碰的当然可以碰嘛，我刚刚就讲可以碰了。好，这20000。Every time, everywhere, Lord of the Lord, that is gay。为什么放 Dice K 呢？放 Dice K 它的好处是什么呢？它的好处是它没有受版权的限制，我可以跟大家保证，这首歌就算版权是 Konami 的，我还是可以拿来当直播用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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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我们打完大概一场两场，我就要去那个弄槟榔了。最近的槟榔还是蛮多的，然后我逛个看价格哦。哇，这个有一点难处理哦。
又蓝手了。这个情况你不吃也不行了。晃，哎，杠，好，杠的漂亮。五桶 ，OK， 来，来。OK， 闪亮亮就两张了。哇，我把那一张给丢了，丢错了。哦，碰得漂亮，原来青蛙就在你那儿。闪亮亮，哇，我居然变成第三名了。啦啦啦啦啦！二桶。不过呢，我其实，在当这个的时候呢，之前也是有想过，我想要当外送员。可是呢，家人会反对我当外送员。为什么家人会反对我当外送员？太危险。那个风险太高了，可是我只能跟大家这样子讲啦，工作本来就是有那种危险性，那这样子因噎废食的话，我觉得有一点不太妥。我们不能去放大检视说那些危险，就是说啊，某某某某某外送员九种九排哦，好，九种九排，就是怎样子呢？某某外送员呢？哦，在那个啊、之前好像是差不多在那个三年前还是四年前，那时候外送才刚起步嘛。有一个外送员，他怎样子？他就是不小心，结果呢走了。然后那个就是那个新闻报道有报嘛，那家人就是。会看到这个报道之后呢，就说你不准去做这种行业，太危险了。独子哎、欸，你是独子哎、欸，万一的话，你就这么走掉了，那叫我们怎么办呢？工作很多危险的哦，这个不光是什么外送员啦、那个还有就是那个之前有没有那个？劝戴口罩的啊，结果呢，就是那个桃园那个便利商店有没有？龟山那个便利商店啊，某知名便利商店有没有？就是劝一个那个纸雕师戴口罩啊，结果呢，纸雕师不听劝，还怎么样呢？还去拿刀子把那个便利商店店员给 S 掉了。那个便利商店店员他也是独子。然后你这个纸雕师还这样子把人家给 S 掉了，你说过不过分？那这样子很多那个便利商店店员他们的爸爸妈妈 就一听到这个消息，叫他们儿子叫他们女儿回来回来，不要做了不要做了，万一发生这样的事情怎么办呢？哎，碰得漂亮，碰得二万。所以真的啦，我这个工作本来就是有那个风险啦。不合理的客人也是蛮多的，除了那个什么刀子有没有？就是那个纸雕是拿一把刀子捅下去，有没有？还有就是什么挖眼睛的，那个挖眼睛的那个真的也实在是很可怕。还把人家的眼睛给挖出来，我就说怎么可以到这种程度呢？还给人家眼睛这样挖出来，很可怕，说真的。好好好，我再继续打我的牌了。我不确定我的分数会不会比较高一点，反正我尽量看看就是了。
欸，都不是我要的牌呀、啊。嗯，哎、欸，好，这样子就对了。可是很怕会有卡牌的情况。都一样啦，丢哪一个都一样，这个还不至于会那个，啊，还不至于会震听就对了。哎呦，龙的漂亮。恭喜你，可是你这样分数就会差距就蛮大的。抱歉，我聋了。嘿嘿嘿嘿，这样可以，这样可以，虽然名次不是很高就是了。现在就是你们两个人的战争哦。那还有就是那个刚讲到便利商店嘛，还有让我就是想到什么，还有就是让我想到那个哦，超商浩克有没有？那个危险也真还真的是蛮高的。嗯，清一色8000点的满贯，不错不错。然后我是断腰九跟红宝牌，杀伤力还是那么的小，这么的弱。可以啦，第二名还 OK 啦。然后呢，我就啊，羁绊又再增加了一点点。就这么想，接近我嘛，不行，目前还不够哦。那我会再努力一点点的。那我就再打个一局，简单再打个一局就好了。等一下要弄东西啦，我没有办法再继续打下去。但我尽量打就尽量打了。Dice K。哎呦，这牌。我试试看好不好，也许有那个机会啦，我是不确定，但是我要试试看就是了。哎呦，有没有机会我要试试看哦，我不确定就是了。怎样，要学小西哦，搞阳寿吗？我是没有办法啦，每个人都有每个人不一样的做法，就是了。我不确定啊。闪亮亮，我也不能给你留下来啊，我是很喜欢闪亮亮，没错啦。啊，丢了2张、3张出来，我不确定可不可以凑就对了。感觉机会是没有那么大。好，栗子的漂亮，祝你好运。龙哦，哇，恭喜恭喜。89000。试试看就是了吧。我不试，我怎么知道会不会成功呢？就算是 fail， 我也要试试看啊。搞不好这还可以捡精华呢。啊，果然还是有那么一点难度。这不能碰，
还不一定摸得到就是了。这当然不能杠啊，这杠下去了就不能胡那个牌的啊。摸不到有可能卡牌的。只剩下一张哦，我那个我需要的牌只剩下一张哦。那一张牌啊，我那一张牌有没有？只剩下一张。有没有又摸到一样的牌？这个不能碰，平常我是会碰，这个也不能碰。哎，越来越麻烦了，一二三，真会让我很困扰。哎呀，龙了，恭喜你，运气真好。啊，看样子我没有办法了，没办法，没办法。哦，原来那张牌是你要的，那我丢出去，那我不就是毁掉了？好，我们继续吧。那刚刚我讲到那个超商浩克嘛，对不对？那个超商浩克他说他因为他吃不到黑胡椒口味的鸡胸肉。老实说，嗯，我不是没有吃过这样子的东西啦，就是说没有吃过黑胡椒口味的。然后呢，我是有吃过别种口味的，但是的话呢，他那种牌子的那个我是没有去吃。后来我是看那个叉鸡。他那个就是一个创作者，那个叉鸡他那个频道嘛，他讲说除了那个浩克以外，除了那个超商浩克，还有就是日本有一个那个一个健美选手嘛，39岁就走了嘛，对不对？他呢就是对那种健身的执着也是蛮那个蛮坚持的就对了。就是说他的那个很多那种吃法有没有很多东西的吃法，像是说呢鸡蛋生吃啊，要不然就是鸡胸肉把它打成一种很特别的方法来吃。我看完那个影片之后，我也实在是看到目瞪口呆了。你吃这种东西还可以有这种吃法，我也觉得还蛮特别的。然后就是因为体脂率太低了，然后导致那个身体负荷不了，39岁就走了，我就觉得蛮可惜的。有机会的话，我是蛮想去吃看看那种口味的那个鸡胸肉了。如果可以的话，真的好吃的话，我就吃看看了。其实我本身不是很喜欢吃鸡肉了。理由是什么呢？理由是鸡还蛮可爱的。好，栗子的漂亮，祝你好运。我吃好了，要不然我现在牌都摸不进来。我现在分数又这么低，哎呦，栗子的漂亮，祝你好运。这个不能吃，这个吃了就会怎样？吃了就没有我要的牌了。
我就觉得这个我好像就是故意的。哎呦，聋了，那这样子我飞了，而且还飞得蛮……这要怎么讲啊？七队只跳满12000点，然后呢，你是什么呢？18000点的跳满。哦，我分数还蛮低的，这就伤脑筋了。好，没关系，那我们再继续打，我们再打一轮好了，我们打个第三轮就可以了。之前就有人怎么讲的，就说你不要再跟电脑打，可是我这个不是电脑啊，我这个是真人啊，这是真的连线麻将，你没有玩过吗？他说不要跟电脑打，因为跟电脑打不会进步。他说的也是蛮有道理的，所以我就跟真人打了。这可不可以吃？这不能吃。嗯，这个可以，可能留起来会比较好一点。哎呦，这可以凑另外一种牌型哦，这有机会哦，只是要看有没有那个运气摸得到，就是这个不能吃，闪亮亮，抱歉，我没有办法留你。嗯，但是如果是要碰的，当然是 OK 的。而杠的话呢，当然是可以杠啊。要快哦，等一下工作了，我怕那个来不及下去的话，哦，可能就会那个，可能就会被地主挨骂了。被地主骂那是很困扰的一件事情啊。啊，对了，我的 email 我要看一下。这可不可以吃？这不能吃。可不可以碰？这碰一下好了。好，拼看看，也许有机会可以，除了我要的，还可以再加另外一个我要的。这个你一定会碰，对不对？没有。把这两个丢掉，也许的话我可以再抽另外一个牌型。杠可不可以杠？这当然可以杠啊。好，试试看吧，也许有机会，试试看就对了。然后这个就要把它开启。加油加油，祝我好运哦！哎，水啦，就是安尼啦，赞啦赞啦！然后我那个，我是因为在别的台呢爆雷啊，结果呢就被某个 V 给骂得半死。
所以呢，我就怎样子呢？我就罚自己一个月不能跟任何 V 去那个去跟他们打牌啊，跟他们看他们的那个麻将游戏啊。一个月的时间感觉还蛮长的，就是了。反正是给自己的一个处罚啦，这也是蛮困扰的一件事情的。这就表示什么？一时暴雷爽，一直暴雷一直爽。习惯在我这边，抱歉你糊不了。哎，不错不错，8000点的满贯。然后你是12000点的跳满，嗯，也不错也不错。我试这三张好了，反正有另外三张牌可以凑成一个顺嘛。好，先把这个牌丢了。吃可不可以吃？这当然可以吃啦，只是只能糊前面这两张就是了。反正我试试看啦。哎，抱歉，说来就来，只是杀伤力还是那么的弱就是了。大家加油啦，我现在就再跟大家稍微聊一下就好了。最近就是看有没有空在那个啦，就是有没有空在跟大家那样稍微聊一聊，开个台聊一聊，就是最近是比较忙一点啦。尤其是我那个呢，好像是在上个月月底的时候嘛，我去签的那个健身房的合约，就是说啊，有空的话就给自己做个运动什么的都好。可是我工作室离健身房还真的蛮远的，怎么个远法呢？我还要骑脚踏车骑30分钟才能到那边。很多人就说，那你骑机车不就好了吗？我就没有机车啊。所以的话，这也是蛮困扰的。你要花一段时间从一个地方骑脚踏车到另外一个地方，然后呢，在那边运动大概差不多30分钟一个小时，结束之后又要再骑自己的脚踏车回到原来的地方。那这样子有没有运动到呢？我想应该是有的。不要看我这么瘦哦，其实我还是需要运动的，要不然我的体脂肪那个、脂肪率有没有？脂肪率还超过30%，我觉得我应该要好好减肥才对。有时候嘴巴就是控制不住了。但是呢，不要叫我再去买那个鸡胸肉，我要不要吃我自己去决定。我也不一定想要那个成为那个渐渐美，有没有？哎，剩下2000分的，你要加油喽！哎呦，龙哎，不错哎，不错哎，这样子成绩。还蛮平均的，就是3000点。好，再来就是这位玩家4000点，也不错。好，再来就是这位玩家8000点的满贯，也不错，还有机会哦。我再试这三张就好了。我们这一局打完我们就下播了，因为的话我们就是不要那个，不要让那个地主等我们，隔个槟榔，
还要这样子拖拖拉拉的，这样不好。安内拍垮了，掉吧。这可不可以吃？这当然可以吃啊。然后等一下再吃一次。可是这样就只有某个很普通或常出现的牌型。没关系啦，没关系啦，随便玩一玩嘛，然后再拼看看有没有精华可以捡就可以了。好，栗子的漂亮，祝你好运。然后呢，我就是去健身房，就是稍微体验，就刚刚讲那个健身房嘛，那个健身房就是刚刚稍微提了一下，就是我做那个大概30分钟到一个小时的那个运动嘛，基本就是怎么跑步机，然后呢就是一些那个胸部的那个啊，胸部的扩张啊，然后那个小腹。还有腿力那个臂力的那些，因为那个健身教练他是怎么讲的，他讲说我这个身材比较差一点，所以的话就是要多靠做运动来弥补自己的不足，这样子。这个之后有机会再说啦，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就到此告一个段落啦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那我们就下一次直播再见了。 A Wiedersehen。